林育婷在这一次的征战巴黎奥运，在赛事过程中无端的卷入性别风波，甚至在哈利波特作者 J.K. 罗琳的助燃下，成为全球关注的议题。但是林育婷不但没有被此击倒，最终顺利摘下金牌，用场上实力说话。赛后林育婷正在进行药检，而她的教练也先带着她的金牌接受访问，更不忘感谢 J.K. 罗琳。来听一段稍早访问。其实我应该很感谢那个叫什么J.K. 罗琳 ，Yes, thank you, I very love you. OK, 好，谢谢你的无地释放，让全世界看到了台湾的骄傲，你也让女子拳击运动居然能够在全世界创造这么好的成绩。中华队的金牌封关战，我看应该是刷新了最新的点阅率。许多外界的质疑，国际上的质疑，那育婷都算是忍住，在今天晚上做最后一次的爆发，所以我们真的很为他高兴，也很感动。性别风波扩大的延烧，也让世界更关注到台湾的选手林育婷。体育署长也说，当时在赛场上，其他国家的观众也都在为他加油，看到了非常感动。而教练也说，在比赛期间，好在林育婷都没有接触社群媒体，没有被对手的心理战影响，保持在场上的专注度。是到比赛前一天才看到一些新闻，了解整个状况。而体育署也将邀请林育婷来担任奥运闭幕式台湾队的掌旗官，但是目前还正在等待她的回复当中。